丽的牡丹，清新的荷花，憨态的小鸭，优雅的白鹭。您也想画出如此生动的作品吗？那就请您跟刘存慧老师学画写意花鸟画吧。观众朋友，大家好，今天我们要学习紫藤花的画法。刘存慧，国家一级美术师，北京市特级教师、教授，现为中国民族画院副院长、北京诗白艺术研究会会长、北京美术家协会理事、北京朝阳区美术家协会副主席、中国书画研究会理事。师从娄师白先生，擅长写意花鸟画及山水画，尤以画风雨为佳。讲紫藤，我们已经在以前的讲座当中提到过这个内容。今天我们要从紫藤花的组合入手，谈一下它的结构、比例以及色彩和墨的搭配。首先，我先选择一个中号笔，调一点白色，然后调了一点玫瑰红色。每次调色都有一个规律，先从浅调到深，然后我蘸了一点紫色。好了，大家看我怎么弹入笔。紫藤花的入笔，当我们选好一个位置以后，任意选一个位置，因为那是构图问题啊。我们曾经谈过，构图可以任意选位置。入笔怎么入呢？肯定是点法入。这个点有几个点法，因为今天我们要细致的一步一步来谈。第一个点法就是笔不动，点下去拿起来，这是点的笔触的痕迹，也是笔形的痕迹。还有一个点法，我们往上点啊，向上点，往左侧一点，向右侧一转笔一揉，拿起来。它有形，它是圆形。再点一个点，是先落右侧，落下去，往左侧一转，一点。这俩点是方向不同，点出效果大体一致。然后就说挑点，这个点落下去以后往上一挑，小的挑点落上以后往上一挑，然后这个点我画在它的旁边，侧锋落下去以后往下挑，往下按笔，往下按。好，现在我归纳出来，大概其就这几个点就可以用了。点都能画，您怎么练都可以。怎么往上组合呀？就用了一个知识，就是我那6字组合法，分离、重叠、并列。这个紫藤花的结构，它是下边重，上边淡，上边花开的大，下面开花的小，从上往下开。那么这个花上边肯定是选大笔触，下边肯定是选小笔触。上面大笔触要淡，浅的，下面小笔触我蘸点颜色，紫的，加一点胭脂。下面小笔触要重，深的，长形的。它没有开是长形的，开了的是打开以后它是两半分开，两半分开以后就变成一个相似圆形，从哪个角度看都有点圆。因此这个长形在下是重的，圆形在上，偏圆形或者相似圆形的笔触在上是淡的。现在我们看，这就是一个紫藤花的一个基本的色彩和点法。下面就说组合，组合这是一条线，你要把这一条线这么排列，像现在似的，1、2、3、4变成一条线，再一个拿笔杆一比是直的，不对。因此你要破这一条线，你这个点可能就破它，破，这边向这边破成一个左右错落，位置错开这么一个形状。哎，这么一点好像这花有点意思了，是吧？然后我们再补2笔，再补这边1笔，这边再补2笔，就差不多了。我试一试，拿这几个现在讲的点法，我们简单让它成型。我拿起一支小笔，特小那支笔啊，不是勾线的，拿起来吸点水，我调一点黄，
在调色盘里看看，我调一点太青蓝，成绿的了，太绿了，我就再加点黄。好，这个绿，然后我笔尖啊蘸点胭脂，笔尖一蘸胭脂，注意，我先画上去的肯定是胭脂，画着画着胭脂就没了，就变成绿。咱们试试啊，我从下往上画，看，1、2，看，哎，真是这样。下边是红的，逐渐绿到上面是绿的，这个正好反映这个色彩反映什么呢？反映植物里边那个草本的那个状态，就是这样，一条线，哎，画着画着，你看前面有点红，越来越绿，或者下边有点红，上面越来越绿，草本就是这样的。然后我们就利用这个来分它的花柄，啊。也叫花轴。这个花轴伸出去以后，那么这个色儿的变化多。我们画紫藤，紫藤是万紫千红的一个代表色彩。哎呀，看起来是紫的，紫里边有藕荷色，有偏白的那种淡藕荷色，然后紫里边还有偏红的，有偏蓝的，丰富多彩那个色彩，它不是单一的。所以我们画的时候就觉得这样调笔可能会能够从某一个侧面反映植物色彩的丰富性。接着说，这个笔不是还有绿的吗？这时候我就拿那绿笔蘸了点焦茶，蘸了点焦茶，这一蘸，我就发现焦茶画出来是这个色的，有点偏红，也有点偏紫，哎，还挺好。然后我隔开画行不行？隔开，我干嘛非连着呀？连着就会色儿一样啊。老师还跟我讲过，要跳跃组合肯定有变化，那我就断开，从下边再往上画。哎，这一画发现好，这一衔接就看出来了，这是红的和绿的衔接了。然后我一带，哎，真好，画面正好是出现了这个色彩的暖红色、偏绿色、偏点赭石色，带过来又偏红色，多好看，非常丰富。这时候我们就看花儿，拿起刚才那支画花的笔，继续蘸点白，然后我调点藕荷色啊，我怕这藕荷色太亮，我稍微蘸了一点焦茶，试试。我就在这个位置试一试啊，我一看，哎，这个色儿还真不错。你看它有点变化，它前面有点发暗，后边发紫，那我再蘸点焦茶，再试试。又一试，更好看，它前面有一个重色彩，出现一个转折，你看画着画着没了，我再蘸点焦茶，就跟刚才那个笔里边有绿，逐渐的蘸焦茶一样。那笔里边有绿，蘸焦茶是为了表现它的杆儿的变化、茎的变化，这个是逐渐丰富它的花儿的变化。你看这再一点，就发现，哦，这个色彩很好，容易体现一个过程或者色彩的变化。行了，色彩问题解决了，现在我们翻回头来再研究，既体现色彩，还有一个疏密组合怎么办？这一朵花，老师刚才讲了，是由下画到上，下边重，上边轻。那么只是这么想吗？比如我蘸点红，蘸点紫，我调一调，笔尖再蘸点焦茶，我可能是跳跃着画。比如在这儿，我可能这儿画两笔，这儿画两笔，这儿画两笔。大家注意，啊，这儿画两笔，又回来画两笔，又上这儿画两笔。先不画了，我又画它去了，画这个枝上的去了。点到这儿没事，我又回来了。我又回来再画，哎，跳跃可能会产生整个这一个花的下垂结构，每个部落的颜色不一样。这个花是转着的，它是旋转的，在一个垂轴下边一圈全是花，怎么可能这一圈的花用一个色能表现得非常到位呢？不可能，你只能够说你表现出一个单一状态。那么你要想把它变成一个不单一状态，就必须采取我这办法，跳跃组合。那么我吸点水，调了一点花的色彩，紫色，甚至还有时候我又加了点绿，这个色儿让它丰富一点。我试一试啊，我把这个花颜色点，你看我点出这个色来，这色也很好看。大家看，我觉得这个色就特别稳。这个稳在颜色里，有的时候说您这颜色画的真稳，是指的它能沉得下去，色彩不飘啊。你看，它是灰里边的
色彩倾向，你看多稳，它自然向后推了。明显的这俩色儿就是一前一后向后推了。然后我吸一点水，我再调点紫，我又带了点绿进来了。你看，哎，这它又向后推了，这色儿又向后推了。好，这是把色彩画得丰富了。你怎么知这里边不能有点绿呢？因为有可能正好旁边是一片叶子在那儿的。假如说就是一片叶子在这儿，哎，在色彩关系上，这片叶子给予这个紫颜色的就是环境色。我们拿一个白色的杯子在这一放，我们拿一张红纸在杯子后边一衬托，这杯子的反光面就变成红的了。我们拿一个蓝纸一衬托，就变成冷的了。所以这就是环境的问题。所以这个颜色挨着绿，它有可能被绿感染成一种环境的变化，而形成有绿的状态。因此，这个颜色变化丰富是有道理的，啊。那么现在这个花画到这个状态，有人要问问题，说老师，这个藤萝花啊，有几个画法？我们曾经接触过，比如说我们原来接触过齐派的画法，是吧？齐派的画法呢，我们画的是这样，我们点了点这个交叉颜色，点了点绿，我先画一花轴，比如说花轴下来啊，一笔下来，然后有的时候呢，我们还要断开再画一笔啊，断开就让这个什么，就是这个花啊，它是左右上下转着圈长的，你不能你全连下来，花就跑两边去了，就不好看。所以这样的话，我们就做个实验，拿起那支小笔，调点白颜色，调点玫瑰红，调点胭脂，再调点紫，看这色啊，然后我们就开始从下边画起，1、2，就这么画，小笔说画起，哎，画起，然后围着这个，只要有花轴的地方我们就点，只要有花轴地儿我们就点，一直点上去，然后左右点上去，只要有花轴的这个齐头的地方我们就点。点完了以后，这花是这样的，作为一个装饰效果没有问题，艺术是夸张的，我就这么画，你认出来就是藤萝。好，所谓研究色彩变化，我们还可以改，研究结构构图还可以改，就是这个花能不能不这么画，能不能让它穿进来？所谓穿进来是什么呢？就有一点色彩是挡住花柄和花轴的，进来了，这边又进来了，啊，这边往这边又进来了，你看。这样它就转了，它这一转，这个花就立体感了。如果这个成立，那就说明我们画花的时候没有顺序关系。那么好，这时候我们就得开始研究它。首先一个，这个花开的这个姿态要美，看到了。然后疏密相间的这个组合要美，哎，要美。有疏有密呀，是吧？有疏有密。然后就是大小长短被破坏的这种错落有致的关系要美。那你都露着好吗？不好。既然不好，老师就带着我用这个小笔加了点藤黄，然后吸了点水，然后蘸了点交叉。我们试一试，我们拿它做个叶子，我们叶子往这儿加，叶子一加，我们叶子把这花挤了，你看它挤了，有时候这叶子还添点墨。我们这叶子一挤，你看，哎，这一挤，美，为什么？它把这花挤的没形了，或者原来这是全露出来的，现在露不出来了，啊，这边也挤了，好看。然后，所以这个画面的结构部分美，一个完整的东西，部分美最美，啊，不能够完全的外露。因此，这时候我们发现这是个绘画当中审美的一个定位，也是个道理。这时候我们就开始勾这个轴，我们就开始后补几个轴，有的时候后补轴，有的时候先画花轴，我们就把它分开了，不按照规律走了。哎，这个花相对就是这种美，这种美的关系正好和刚才上边的那个美的关系是不一样的。这是完整的美，那是稍微残一点的美，都可以。然后我就借此机会把这个轴也勾出来。既然这是少，我们就略点1、2就行了。在这个基础上再加内容，就是加那个小点。这个点是什么呢？就是为了体现这个花儿它的层次跟立体感，
正好这藤萝花啊，它里边有个花籽儿在里边，在这个花里边，拿手一摁能摁出来，有点鼓，偏一点白黄色。它的根部，这个每一个花片的根部比较重，到根儿那地方衔接小花柄这个地方正好有点发红，所以我们人为的就进行一次创造，把这根儿点点红点儿，啊，点上以后，哎，这花就显得有立体感。这是花儿的结构问题。那么在花里边还有一个东西要谈，藤萝花不能单是一个花啊，它还有个叶子，起码有个叶子的结构形象在里边吧。那么叶子勾不勾叶筋？我拿一支钩筋笔小笔，大家看，这叶筋勾不勾？我认为叶筋不能当筋勾，要当转折钩。你看，点个黑，勾个小线条，这儿点，这儿不点了，这就是转折。所以有的时候我画着藤萝，我带着大家画的时候，画到这儿我都拿墨就点点这种小点，挑点，挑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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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点，我就当叶子使。大家也觉得，哎，这有点像叶子，好，那我们就用这个叶子，是吧？有时候勾点线条就当叶柄啊，觉得像。什么叫像啊？就感觉是，因为在这花儿旁边可能就有斑斑点点的滋出一点绿叶来，显得丰富。显得有层次，啊，好，下面我把小的线条画上，然后画着画着，这地方小线条又连上了啊，连上了，是吧？好，然后老师还让我拿起这支中号笔，啊，有时候画着画着，笔里面本来是画花的这个笔，画着画着点点色儿也可以，啊，这也可以当叶子使，这个色儿啊也可以当叶子使，适当的区别一点花，是吧？当叶子使，蘸点墨。是吧？你看，采取点破墨法。你看这破墨，这一点，这就是叶子，没有必要画出更具象的形来，这样您对写意画反而会捕捉的更深，找感觉。啊，完了以后您就把它画到这个状态，画面就基本花儿被很多色彩烘托着出来了。虽然这些花儿我没有画的那么具体，但是它感觉起来还是很好的，是吧？下面我就把一两串花给它提出来，因为我们毕竟还是在讲花的画法啊。然后我就蘸点水，调点白色，调点紫色，紫色蘸点太青蓝，前面蘸点曙红。然后同时介绍一新知识，什么新知识呢？你要想让这花发冷，或者你想让这花发暖，靠什么？说我靠这个色儿调出来的是一方面，还一方面就是在这个生宣纸上，水会把颜色自然的带出去。这时候出现一个情况，就是水在笔根上，当你点一个点儿的时候，注意，被水带出去的颜色是挨着水的色彩，挨着水的色彩就是先占的色彩，因此这个花画出来就是偏冷的。注意，紫色为主，然后吸点水，然后我们就把它完成。好，这样这个花就饱满一些了。饱满了以后，这个花就成型了，它不散了啊，成型了。成型了以后，剩余的这些小的部分，我们勾一下啊，拿一支小笔，调点墨，比如这些地方我们勾一下，是吧？勾一个花柄，是吧？把它勾出来，也是颜色，注意一下它的冷暖组合，啊，勾出来，哎，这边也是勾出来，然后适当的点点叶子的色彩，这不就是色彩变化吗？你看，好，出来了，觉得这个效果挺丰富的啊。然后，但是我这块就是不想画了，我老觉得我这块画挺好的，我再画它多此一举。这时候怎么办？又出现新主意了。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拿起一支大笔，吸点水，调点焦茶，焦茶颜色有覆盖性啊，是吧？调起来，调点墨色，画藤。画藤的时候留着它不动，不要它了，因此这个藤就从这儿就穿下来了。这一破，
就把那个花儿搁后头去了，正好搁后头去了。画面出现了现有的这个状态，没了。跑后头去了，就是形没了，色彩还有的，形没了。这个是形和色彩都有，画面还是美的。一笔腾下去就改了。所以我觉得这个腾如果后画没坏处，先画有的时候不一定多完美。这腾画到这个状态，一看就是一个完整的紫藤的这种感觉出来，感觉出来了。您再往细了说，这张画还想画细了吗？想画细了啊，想画细了，我们找毛病吧，就是这朵花跟这朵花之间还要提出一朵来，提哪朵？我就选择那么提这朵吧，因为它在前。然后我就拿起那支小笔，蘸点胭脂，蘸点紫的，前面蘸点太青蓝，注意跳跃组合，别那么挨着画就乱了这画面。跳跃组合，画进一部分，啊，画着画着红颜色出来了，这花就开始跳出来了。这时候我们说，就达到了我们要做的目的。达到了我们要做的目的，画面当中就要注意调整色彩了。这红颜色适当的在里边加点吧，别都冷的呀，是吧？这也是适当的有一两笔红，有坏处吗？没坏处，就露出一点来，人们会想，可能又是一朵花，怎么画怎么说出来让人感觉有道理，因为你画的不具象。写意画一定要记住，就是这样的。写意画不是在客观的基础上的一个翻版，写意画是主观的定位，主观的抒情达意啊。下面这张画画好了，应该说把它通通归在一个背景里边，我们加个东西，加个小内容。这个小内容加什么呢？藤萝下边我们就按照这个位置比较窄，还是画一只小鸡比较合适啊。我就画一个，拿一个中号笔，画纯墨的，因为黑的东西还是少点啊，纯墨的，画一个，调好了墨，画在哪儿，构图就在改变啊，那么就画在这儿吧，画一反向的，头冲右上方的啊，把墨挤掉。这小鸡的画法我们曾经讲过啊，它要注意这个背部、头部、背部和翅膀，然后这几笔画到这儿，墨色够了，把水挤掉。挤水的目的是为了把墨色变淡、变浅。您不信，您看看，就变浅了，水也少了，省了阴啊。画出一笔淡的，大腿，尾部一转，您看把笔转过来，一转，然后一勾，一扦擦，一虚处理，好了。笔尖蘸点浓墨，点一点重的尾部就齐了，造型有了。拿一支小笔，调点黄，调点红，调点焦茶，画它的嘴，画它的爪，三笔顿出它这个掌的位置。啊，好，画好一只小鸡，墨的紫藤，把藤萝花作为这堂课的一个结构组合、笔触组合做了一个整体的介绍，为下节课继续讲藤萝打了一个基础。这个基础就是一个感性的东西，同时您要练啊。下面我们把这张画的款提上。赏春啊，然后提时间，好，一张画相对完整出来了。有的时候画画的时候，这构图上容易对角，从这角对这角，然后将来我压一个大章就行了。下面盖章。
看好反正，把名章打上，准备盖这个压脚章。压脚章，好，盖好，盖好了，提上款，每次都如是，别拿走，先看看有没有不舒服的地方，整体效果上合不合适。哎，这几块雾霾还可以再造一点内容，那我拿起笔来，吸一点，淡淡的一点紫色。哎，我在这儿适当的填个瓣儿，远处适当的填2个小瓣儿，也行，画面就可以了。那么这时候就证明它是一个完整状态。别小看这些小笔，有的时候是在你把画搁一边看了看，反过来又提了或者加了，或者是补充了，或者是收拾了，都有。所以对艺术品的把握要精益求精。这个精益求精是不是内容要多，是在审美定位上要做到画面的效果，就是我曾经老反复提的疏密啊、虚实啊，然后包括这个黑白墨色对比啊，出现一个最佳状态，您满意，观众看起来是一种美好的一种享受。好，今天就讲到这里，希望大家课下认真的练习一下，体验它的过程。再见。